嫂子，哎，搁这干活嘞？我干活嘞，我不帮着趁下雨，我在这帮着补呢。哦，我上人家去煮冰棍了，你搁这嘞？我搁这嘞，我来到这一回子了。哦，这算黏了的。你看下雨下的，黏嘞，我跑不来老远来。硬的，还实在，干的，这能总能多出老些来。对，能你种了别能多收的，是吧？是的。呀塞，这还能再种吗？种，这来种，种它现出，拔不到别，这有石头，一块都不放过。一块都不叫它啥。不少来这片。多少能见两块这来。这来，好了。说省事了，不要浇啊。哎呀，亏得下雨了，也不下雨，还拉着浇，是种，哪够浇呢？这多好说的，咱正好种完，正好下雨，赶好时机了。这种的也不少嘞。这边种了能多见的呀，多在这，我一点也不想见闲着。外面种好棒子了，好了，种好了，走，家长洗衣裳去。咱快忙了还。你看，天都有点的，哎呦，送的真上月回来家嘞，上地铺棒子再洗衣裳，我小羊该做饭了。是的。哦，又上门了。哎呀。哎呀，我到家了，我洗衣裳没。去上回那做我洗衣裳，哦，全都得洗了，哦，全洗。做饭哦，咋吃？上回了，我回来炒点番茄吃。炒番茄。哦，哎，我想想，不炒番茄，有地梅嘞，长新梅兑点地梅吃。那也管。俺那个大妞给你的是吧？哦，对对，就这一咕噜咕的。我放学了。放学了吧？啊，我生气了。你怎么穿个大靴子啊？上学去了？哎呀，不知道，生气了。我讲，你里面有水吗？兄弟吧？有。你给不说呀？你说今天下雨了，我穿脚鞋去的。哎呀，穿脚鞋不烫着脚，看脚泡着成上了。穿个凉鞋就好了。凉鞋去，凉鞋给我来。哎呀，这里头灌都是水，这个没好吃。好吃，我留一半，给兄弟一半倒黑，叫他熬吃他。你上次抢那兄弟。大肥肠的有？哪山的？哎呦，这说他看我大肥出去哪嫂子？我看看去，上哪我这水有洗澡的地方了。哎呦！马来把这怎么知道了？我叫你跑。这水今晚真能撑船，你看这嘞。就做了一天一个下的。啊！这样吧，这样给你洗了，快点！赶紧走，别给拉着，快吃亮了，快点！赶紧吧！你能真皮啊！你不想疼一会儿。快走了，快点！我在搁这玩呢，这洗。快点，还没到夏天了，带你上海边，去海边吗？啊？没有。咱们带你上海边正式玩，这有啥好玩的？不脏。还凉快了还。快走！哎，打坏了！哎呦我，你快点走！哎呦，这个打黑了，他打海了，这个家打黑了！快点把你走进来。你听着，天都凉，我鞋子真的，我现在给上不了这么你。你这又弄成啥天色？我弄变脸。你变脸啊？你咋不歇一会儿哩？
太多了不？这多汤多了，那得一堆菜。那走，没一个人吃。我不爱吃臊子，看这菜都好吃，看这我的弟妹都好吃，哎呦，真好吃，好吃吧？哟，今天给天子家看了，加的鸡蛋，对，加上鸡蛋，他喜欢吃鸡蛋，小伙子啊，你这样不给他补充营养，鸡蛋有营养，是吧？做饭都总是喝凉水，喝点炒菜、熬菜，中午。你不怕他生病吗？后头就下雨喝凉水，天湿喝凉水灌着一样。哎呦，这个好吃，天子终于吃个好吃了，是不天子？咱不接着吃。